元旦游行被黑衣暴徒骑劫，发生多宗打砸烧违法暴力事件。警方当晚为缉拿暴徒，在铜锣湾一带截查400多人。民阵作为游行主办单位，非但冇尽力维持游行嘅秩序，更未有严厉谴责暴徒破坏和平嘅游行，反将矛头指向维持秩序嘅警方，批评警方嘅行动系滥暴。究竟是濫暴定是合理執法？我哋一起回看關鍵的線索，就能夠找出事實的真相。首先，遊行起步不到2小時，暴徒就製造多宗暴力的違法事件，包括堵路、打砸店鋪、火燒匯豐總行外的銅絲、在人群裏面投擲汽油彈等等。鑑於有暴徒破壞，警方宣布在下午5:30終止相關的遊行，並要求聚集人士散去。但是到了夜晚7時，警方驅散人群，将防线推到铜锣湾一带的时候，依然有数百名暴徒再次刻意走出马路，用杂物堵路，还向警察投砸硬物。警方在多次警告无效之后，在夜晚约8時设立防线截查堵路区域的人士。可以见到，警方开始截查的时间，距离宣布解散游行已经过了2.5小時，依然留在现场堵路或者叫嚣的人，究竟想做些什么，自然无需多言。而且当日情况是暴徒见到警方推进，先刻意再度走上马路堵路。试问，若果不是有暴徒刻意违法堵路，警方何须执法呢？再者，根据警方的统计数字，当日截查的464人里面，有177人是即场释放的，而另外287人则涉嫌非法集结被捕。如果好像民阵所说，警方的行动是彻底和赤裸的滥暴，为什么又有近200人被即场释放呢？而且警方在行动之前已经做出多次的警告，暴徒依然置之不理，警方先有行动。是不是警方要对暴徒违法行为避而不见，才是民阵所期望见到的局面？民阵宣称自己要站在良心的这一边，但是如果有良知，就应该反对一切的暴力违法行为，坚决和暴力割席。难道不是每个人都应该遵守的底线吗？如今民阵颠倒是非，政见先行，很明显就是讲一套做一套。